它那个料真的很多，那个通常台湾大概就它的贡丸可能就两三颗这样，没有，但它大概有半碗以上全部都是料，对，都是料，有很多的猪杂、猪肠，然后里面还有刚刚还有吃到腊肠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吃到港式的腊肠，然后还有牛丸，然后还有。这里在第五郡啊，就是安东市场的后面。那这个区域其实坦白说，就是以前我们常常听到就是提案嘛，提案华人区，这边都是华人，安东市场的后面。然后这边有太多太多的故事可以说了，但是我们另外再开视频跟大家讲解。肚子饿了。对对，因为今天真的肚子太饿了，好不好？那个大家都知道伊藤故事很多可以讲，可是今天真的太饿了。我们等面来，等一下面来了再跟大家讲一下。那要不要先介绍配料？不用了，不用介绍配料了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待会见了。我们现在在点菜，大家开好，这个阿姨会讲一点中文。然后它有几种面，有河粉，有面，然后面啊，粉条，粉条，然后还有那个三种粉啊。大姐，我要虎牛，然后他要那个面，面啊，干面啊，对，你要干的还是汤的？汤的，他要汤的，他要汤的，然后对，然后我们要馄饨，馄饨，然后牛肉丸，牛肉丸，那你还要加什么？这样吧，这边的菜都是可以点的，对啊，我觉得加钱就可以，对啊。那、啊、你要肠子，要是红烧肉吗？不要，这样就好了。不要，好，那就没有没有，大姐，馄饨，好，牛肉丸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谢谢。好。这什么？这个萝卜汤吧。萝卜汤。出去了。对，就是高普林呐、啊，哎，龟汤跟我们台湾的米粉汤一样。刚刚那个大姐问我要喝什么，然后我点了一杯橘子水，但是用橘子下去直接榨，但是因为他们在当地喝啊，就是很喜欢加很多的糖，我跟他说糖少一点。那糖少一点怎么说呢？糖就是等，然后就是少糖，等就是少糖。好，记得哦。我们的面来了。那今天晚上我点的是虎丢 ，T 点的是面，当地的越南的面。然后我点了一杯橘子水。好，那我们就简单的介绍一下，就是说吃这家店哦。我们有这是店吗？这不是路边摊吗？路边摊，完全没有店名的。对，完全没有店名的哦。但是就是说。有一些专业人士就知道为什么我们会来吃这一家店，好不好？知道就好了，不要说太多哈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干，他也是帮我们加了大肠，猪杂他都丢进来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还是介绍一下，就是猪杂，嗯，好好吃。它是其实真的有点像我们台湾的米粉汤，就是很多内脏类的东西，然后萝卜。鸭血或是猪血，然后就是它过水烫完了之后，然后把它拿到当做汤头来放这样子，然后里面有油葱酥，你看，那油葱酥都散在里面了，然后有萝卜、牛肉丸，没有馄饨的，馄饨去哪里了？馄饨去哪里？馄饨去哪里？我们刚不是点馄饨吗？哎，没有馄饨，靠杯，好啦，那。馄饨算了，随便啦。哦，那这味道就有点像，《食神》里面说的杂碎面。萝卜冇拣过啦，太多渣失败。啲猪皮又煮得太腍，我冇咬口啊失败。啲猪红中爆泡，一夹就散，失败中嘅失败。最惨系啲大肠，里面都未通干净，仲有嚿屎，你有冇搞错啊？喂，屎啊喂！因为它有鸭血，有萝卜，有猪大肠，有猪肚，真的很像，就是有一股那个味道，然后有那个猪肚的那种腥味这样子，那就不多说了，我们要吃了啊，待会再说，我们好饿、哦。各位，我们已经吃饱了哈、哦，那
可能是我们刚刚沟通不太好，也不知道是怎样，随便啦，反正就是我们点了两碗面，然后一个馄饨汤，然后一杯橘子水，总共是175,000块。那175,000块的话，大概是10,000是130嘛，10,000大概是130嘛，然后7,500大概是100块，所以大概是230块，230块。那因为它也是宵夜场，它开很晚，你可能半夜2点来吃，它都还开着。对，然后可能开到卖到天亮，卖早餐这样子。那现在是晚餐时段，我们现在是几点？现在是8:30，我们来吃。那其实说实话，它真的，刚刚 T 也说了，它真的很像台湾的，很像台湾的什么切咖米，是不是？哦，对啊。就是有一个很棒的油葱味，然后还有大骨汤。现在我们在台湾已经很少喝到有大骨汤的味道了。那说实话，就是如果你在胡志明哦来玩的话，你在第五郡这边住宿或者在一郡住宿，你从一郡坐 Grab 过来，大概也只要3万多、3万5左右，其实是 OK 的。如果你们3-4个人过来吃，然后不嫌弃这边的环境的话，其实真的是 OK。而且其实我们也吃过，来吃过2-3次了啦，就是说我们都没有什么肠胃上的问题。就是绝对没有。那我们刚刚吃，它食材其实也处理得很干净，没有什么腥味。好，那今天就先介绍到这边喽。要补充一点，哎，补充一点，哎 ，T 要补充。它那个料真的很多，那个通常台湾大概就它的贡丸可能就2-3颗呀，没有。对，但它大概有半碗以上全部都是料。对，都是料，有很多的猪杂、猪肠，然后里面还有刚刚还有吃到腊肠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吃到港式的腊肠，然后还有牛丸。然后还有什么？随便啦，反正就是很多满满的都是料。其实一碗如果是50,000越顿的话，65块台币。说实话，我说真的，我觉得很划算，而且真的很大碗。连我这种食量的人，我都觉得吃完一碗我好饱，我不想再吃其他的东西了。哦，所以料好实在，然后也不是很贵，时间上又很棒。哦，宵夜场，有机会的话过来吃吃看。那我们今天就介绍到这边，记得按赞、分享、加订阅，还要记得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才不会漏接我们每一次有新的影片上线，好不好？那谢谢大家，今天就到这边喽，拜拜。好呀，这位，你可以消音。好的。这不好说。对啊，然后你就去拍一下，然后我们再点赞。没关系，你就边点边拍就好了。好 ，OK。哎，赶紧讲的，哎呀，命好命啊！全部安静。什么叫安静呢？我不知道，有什么可以选啊？我觉得他还可以选你要吃什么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对啊，我你要选什么面？你要面还是要？来，你要选面还是要吃什么？黄色这个面好了。黄色的是面吗？嗯。OK。面，然后你要配什么？排骨。不要，我要。猪脚啊。对啊。我要馄饨。你要馄饨啊。馄饨还有牛肉。牛肉丸。碗汤啊，碗汤。碗汤。碗汤呢？哎，有粉条是不是？粉啊。不是，对，粉有什么？有粉条还是？啊，粉啊，啊粉啊，粉啊。粉条。啊，粉条啊。他干哪嘞？干哪啦？粉条啊。粉条啊。啊，粉条。我要粉条啊。干哪？我要粉条。啊，你好叫啊！我要粉条，你要什么？这个。你要面嘛，对不对？啊，面啊，没得没料啊，没料呀，浓郁啊。我这个是螃蟹的意思。粉条就是我刚刚吃那个白色的面，然后米就是面，然后粉糕，糯米就是越南特有的通心粉，但是它是用米做的通心粉。然后还有这个是什么我就不知道了，好不好？就是这个扛棒，记得讲一下怎么走到这边好了。好啊，那我们来大概介绍一下。在我们的左手边，哦，在左手边这个方向，这个方向就是安东市场的后面，安东市场的右后方。看到安东市场，好，走 ，Let's go。这里就是安东市场的正后方，有没有看到？这已经闪失了啦，就是晚上了嘛。安东市场后面的摊贩，安东市场也休息了。这就是安东市场正后方。旧安东哦，不是新安东哦，是旧安东哦。然后
安东市场这边走出来，你再带回去。走出来，后面那边就是一家 Coma，哦 ，Coma 就是越南最大的连锁超市，像全联那样子，好不好？好、哦，就是在那个位置，好、哦，安东市场正后方。